那个魏行首是最近这样的吗？是不是你跟我娘子提魏行首？不就想让他着急你吗？这下不就行了？他定要四处打听魏行首，不正如你愿？盛长柏，你是不是见不得我好呀？你妹妹跟我闹起来，我饶不了你。 侯爷，你严睡的事儿办完了吗？你总算是想到这关了。难道侯爷是私自回京？你哥哥收到了你嫂嫂的信，才看了两行字便来找我，我才知道你们家出了这么大的事。你跟我哥私自回京，这要传出去，那可是大罪呀！ 你紧张了，我当然是紧张你了。幸好现在王家出事了，也没人敢四处张扬。如果被他们知道你们私自回京，那这事儿可就不好掩盖了。不用担心，你官人我有的是本事。我们走之前已经跟皇王交代过，就算陛下知道了，大不了说我两句，不妨事。 我知道家里出事儿了，我知道你出事儿了，我恨不得插着翅膀飞回来。我也顾不得这么多。给你添麻烦了。我在回来的路上，一直在想一个问题。为什么你的嫂嫂知道给你哥哥写信，你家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却不给我写一封信？这事儿发生的太急，太快，我就没想那么多。不是，是你压根儿就不信我，你不信我会为了这事儿赶回来，也不信我会护着你，更不信我为了这么大的事儿我会豁出一切去保护你。 对，我是不信。我可以把自己的前程豁出去，我不能把你的前程也豁出去啊。那你嫂嫂怎么就会把你哥哥的前程豁出去呢？因为她没把你哥哥当外人，她没有左顾右盼，她没有仔细盘算，她也没有小心翼翼。明兰，你是不是太见外了？ 你和我哥哥不一样，他积万千宠爱于一身，做什么事儿一直都是顺风顺水。你呢？你现在好不容易过了一些安定的日子，立了一份基业，我怎么能眼睁睁的看着你？你想着我，我也想着你不就行了吗？自然是很够，可是。 我还有点贪心。哎，你有没有特别烦我的时候？有没有特别恨我的时候？恨不得咬我一口的时候？咱俩能不能吵一架？你就像你那个嫡母一样，撒泼打滚儿，咱俩试一试行不行？ 我不太明白你。 我真的不太明白你。那个魏行首是最近这样的吗？什么魏行首？你怎么扯到魏行首头上去了？是不是你那王八蛋哥哥跟你说了些什么？我险些被你带歪了。那个，你跟我二哥哥，你们两个白天不要随意走动，等天黑了。 赶紧出城。晚了，昨天夜里把康家的板子打完，王老太太看见血了，又心疼，不肯画押送内狱。康家表弟和你哥哥动起手来，被押了出去。今天早上，泽成特意去了王家找老太太画押。不过，他为人小心谨慎，应该不会走漏风声。
我那个哥哥也是，脾气执拗的很。要不，那我就去找康家说。不行，你万万不能去康家，要去也是我去，哪怕把刀架在康大人脖子上，我也给你把画押拿回来。你这身子骨，去到康家万一有什么冲撞，你可不得急死我。别急，我不去找康家说，我去找我父亲说。岳父，岳父这个滑不留手的人，他会去找康大人？他不会去了。你说说这魏行首长什么样子呢？这我哪知道啊，得问郎君们才知道。下次买个局，一见便知。大娘子，你说真的？不成，驼二爷也是侯爷的人，左看右看，但凡是个郎君，都通着侯爷的路子。那咱们找外管事的。不成，我不能全信，说不得把柄就给了别人。不然找老太太想想法子。你当我傻吗？是不是嫌我太久没被祖母罚了？我是觉着以老太太那心性，说不得不但不挡，还要笑得前仰后合，帮着去买橘子呢。我想起来了，于大娘子曾经教过魏行首针线的。是呀，我可以写信问嫣然姐姐。哎呀，她定然是要笑我的。大娘子，你继续慢慢说，我在外头等着。嗯。想越觉得是你，是不是你跟我娘子提魏行首的？哎，这么多年了，我跟魏行首的关系清清白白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你跟他提魏行首干什么呀？啊，弄得我们家鸡飞狗跳的。你不就想让他着急你吗？这下不就行了？他定要四处打听魏行首，不正如你愿？这，盛长柏，你是不是见不得我好呀？你妹妹跟我闹起来，我饶不了你。这，我来吧。爹爹，女儿听下人说，家中出了内鬼盗窃，可不知道内鬼是谁，是如何勾结的。哈，都是些旁枝末节，解决了不必担心。我还听说，六妹妹手下的人在家中拷打审问，这恐怕不是咱们清流人家应该做的事吧？女儿甚是担忧。恐怕六妹妹这样倒行逆施，有损了爹爹清誉。拷问虽有失人和，但为着捉拿贼人，叫老太太、你祖母安心，也顾不得了。爹爹，不过抓个家贼罢了。何必出动侯府侍卫呢？家中的人尽够了。六妹妹的作为，实在是骇人听闻啊。再说了，那康姨妈不过也就……你想问什么？你究竟想知道什么？女儿这次。只是想回娘家看看，可没想到全家都拿我当外人。
这事明明就有隐情，外人不知，女儿还能不知吗？可如今全家都知道，只我不知。问起来竟没有一个人搭理我。怎的？难道女儿不姓盛，女儿就不是爹爹的骨肉了吗？何必这般防着瞒着？自然还是我的骨肉。嗯，女儿知道当初婚嫁的事情惹得爹爹不痛快，可是一来那梁家毕竟是伯爵人家，说出去爹爹脸上也有光，二来我们毕竟是血脉相连，如今家中出事，女儿忧思终日，茶不思饭不想，兄弟姊妹们都可以知道，为何女儿不能知道？墨儿就这么不堪吗？你看你说到什么地方去了，把自己说成这样。这里头此事多一人知道就多一份风险，花兰如兰就算知道，为了母亲的声誉，六妹妹为了祖母都不会多说半次，长风和三弟妹让我们给瞒住了，不妨事，可是旁人就难讲了。伯爵，你我如今位列朝臣，一切都要小心行事。这里头并无内情，是你想多了。你都是嫁出去的人了，多操心操心你夫家的事儿吧。撤！撤！四百里急报！桓王一行一司，特别我回报大内，快，快开城门！开城门！撤！撤！你别着急，小心你的肚子。二哥哥，二哥哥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尤其是你，现如今本应该处处小心才是，怎么来郊外迎我了？六妹妹是想顾侯了，早点见到你也好，早点问问顾侯的归期。公事在身，职责所在，归期定期。回家说，回家。咱们回家了，坐下，慢慢说。坐。这怀着身孕，特在郊外迎我。可是听到了什么？我前日去宫内请安，听那些宫女议论，说他，说他在外头，他在外头受伤了。胡说！真的？当然真的了。这事情延误啊，多烦死！他们白家呢，也不消停，处处作对。仲怀，去去去去去！仲怀啊，要走军务的路子。他各处安排军营差役，这衙门盐商啊，都有要处理的，所以才没同我一道回来，并不是有旁的事。这么不容易办的差事，都给办下来了，一切都好。啊，仲怀啊，
还让我给你带个口信儿。他不几日啊，也便回来了。康姨母逃走的事，不让你管了，收好门户，好好养着身子，一切等他回来再处置。好，哥哥，你明日还要上场奏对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啊，真没受伤吗？连你二哥哥的话都不信了？嗯，回去吧。我也不知道最近怎么了，接二连三的做噩梦。哎，回去吧。嗯。